张兰又有新瓜了。大 S 妈妈在媒体面前吐槽张兰是疯狗，在直播间里乱说自己女儿的坏话，没想到张兰直接神回怼，称自己是藏獒。黄女士只要敢来北京，肯定会把对方咬得连骨头渣都不剩。另外，大 S 妈妈听说汪小菲生病了，还在媒体面前大方的祝前女婿早日康复。张兰听完直接回怼，希望我儿子早日康复干嘛？康复了继续开直播赚钱给你们家花是吗？该说不说，张兰这一波大实话直接让直播间里的粉丝笑疯。随后张兰又表示大 S 一家不会善罢甘休的，黄女士肯定又憋着什么坏呢，搞不好120急救车都在她家门口备着呢。演戏演全套吗？黄女士不是说大 S 因为舆论的攻击现在已经疯疯癫癫了吗？还有她为了给汪小菲生孩子得了癫痫，一激动就呼吸困难抽搐，这么多病加到一起竟然还能活到现在，真是会演戏。一家子戏精，但凡大 S 真的病得那么严重，她还会有心思找个韩国老头再婚吗？早就省点钱治病了，还会拿钱养老光头，带着老光头去国外疯玩五天，一看就是装的。另外张兰还回应了辞退保姆这件事，说大 S 没有权利辞退保姆，因为保姆是写在协议里的，他没有权利辞退。汪小菲和大 S 的官司也已经出结果了，汪小菲以后不用再负担大 S 一家的水电费，但是赡养费还是得给。另外那张卡还是大 S 拿着，孩子的探视权也是大 S 说了算。这么一看，汪小菲还是一点好处没捞着啊。